然后关键是好好的。Dirty, but no water, right? 所以我就说，甭管是咱们说这台座机能够好用，要是有那自动落座功能，这起码它安全点。现在都有，都有是吧？全民都是全民都是。嗯，就是这些安全配置，您看着不起眼的，但实际上可能会发挥作用。老五说这宁波这个这事儿，就是他爸撺掇这抱头闺女这事儿，真是万幸。嗯，这只能说人那儿的那个的哥啊，真是手疾眼快。 但凡说怎么事儿，对，老个人以为就到直把站，然后跟民警说清楚，然后让他把这个录像调出来。哎，一核实就可以了，是吧？没在这个制作人员啊，都会在这个朝阳公园和大家伙见面啊，这个跟大家伙近距离的聊聊天，征求一下意见。哎，交流一下啊，交流一下，交流一下，头疼。大家可以去看看，因为主持人们还会有精彩的一些节目要表演啊。哎，没错，来吧，我们开始说题了。H D 加上内容到1016、2032，这个1216说我有一个雪佛兰的乐风，现在一开空调啊，很大一股土腥味，很难闻啊。什么情况？这个土腥味大呢，首先你要去4S店去把，你看你的空调滤是不是一年没换了，换掉空调滤。另外呢，应该洗洗蒸发箱了，比如说蒸发箱有两种啊，第一种就是泡沫打进去，这种是杀菌。前方右边有合并路。 香水味、酒味的事儿，你就不要干了。对，那属于对这种是更，这真的没必要，这种是欺骗自己，自欺欺人了啊，掩耳盗铃。3180说问李云翔，新君威2.0T 的，爆震啊，怎么办？我想刷电脑，你们那儿能给刷吗？这个我唱一下。这个刷电脑是这样，刷电脑你看那个程序是不是最新的，如果是不是最新的，到 4S店 去，如果在保修期，肯定是免费给你刷电脑，这没有任何问题。所以这个你看看是不是符合。 刷电脑程序允许的话 ，4S店 肯定任何一个4S店都可以。那老马跟我们说说这个，车用电脑和家用电脑。我们知道家用电脑隔一段时间，咱得清理一下内存，啊，删一删碎片，啊，升升级。那车上的电脑用吗？车上电脑根本不用，车上电脑一般的像有几个电脑，一个是发动机 ABS， 没有 ABS， 就是变速箱的模块。那么它有一个自学习的。 छोटे पैकेट उसके अंदर भी छोटे छोटे पैक हैं क्या तब ठीक है उसको फैला दीजिए मेरे भगवान जी ये तुम्हारा उलट दिए